欢迎回来，大家好。今天我提出一个配方，非常快，使用它可以做饭鱼和肉。今天我们煮剑鱼，地中海的一个非常美味的鱼。配料有1柠檬、橄榄油、面包屑、旗鱼、盐和牛至的美粒片。让配方的准备，我们把一些面包屑放在盘子里，高于剑鱼的油点油切片，并转动几次，使整个覆盖着导线的油。加入少许盐的面包屑，其中我们要改过几次我们剑鱼切片。这是一个配方，只是速度快，即使是人，谁不知道怎么做？是有保证的成功，特别是如果鱼是新鲜的剑。我们的旗鱼切片，我们已经面包，现在我们要准备萨蒙里格奥，它需要一个柠檬汁。特级初榨橄榄油几汤匙，至少2个。少许盐，牛至的捏，很荣幸为那些谁爱辣少许胡椒粉。我们做乳液烹的成分。有了这个，去烹调后支付我们的剑鱼。我们去的地方，我们加热的平底锅，我们把我们的旗鱼切片炉子。鱼做被烧一方面，另一方面以这样一种方式，以使之略微烧焦的表面上。我们把鱼切片，你看已经采取了漂亮的金黄色。我们煮2到3分钟的另一边。我辗转反侧1次或2次，而且正如你可以看到，当鱼是新鲜的，在几分钟内做饭是完美的。关掉火，让我们集成剑鱼。我们分成2了方便。我们混合萨蒙里格奥，用勺子，它把足量支付我们的鱼。这道菜就完成了，喂饱所有。看看你的下一个配方。